Hello，父老乡亲们，这个地方啊，涨潮的时候啊，会有很多的大鱼躲在这个里面。如果说我能够抠到大鱼的话，你们能够留个免费的红心，帮我顶顶热门吧。哇！留个免费的红心，在上方加个关注。哇，进来看直播吧。啊，看这钓的鱼，板鳍，还有这个，哇！